二门派篇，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，有江湖就有政治。所谓的武林门派，名义上是拥有一套独门武功的传承，或是一套价值体系的认同，比如天地会的反清复明，反清复明，反清复明，反清复明。武当派的炼丹成仙，实际上呢，说白了就是党同伐异。得罪了方丈，还想走，没那么容易。保成团维护自己的利益。对外当然说要发扬本派的武功啊，文化呀。其实心里的小算盘，从老大到小弟都清楚得很。这场戏得一起演。所以一个门派首先要做的就是形成门派内部的向心力。古代的门派要喊口号，现代的公司要搞培训，跳员工操，本质上是一回事儿。企业讲企业文化，帮派也要讲帮派文化，门派目标非常重要，而且必须经过设计和包装，说出来响当当，让人一听就油然而生门派自豪感。像投名状里的这种口号千万不能有。不是，是不能说出来。像《鹿鼎记》里天地会的领导人陈近南就是个明白人，对付那些蠢人就绝不可以跟他们说真话，必须要用宗教形式来催眠他们，使他们觉得所做的事情都是对的。所以反清复明只不过是个口号，跟阿弥陀佛其实是一样的。要反清抢了我们的钱跟女人，是不是？复不复明根本就是脱了裤子放屁，关人鸟事啊！行了，大家聪明人了解。《笑傲江湖》中的华山派口号是不错，可惜太文绉绉，让人听了丧失斗志。起伏如流水不安，心境似高山不动，远不如三大纪律八相注意那么朗朗上口。至于白莲教的口号虽然很激昂，刀枪不入，剑锋不侵，可惜经不起时间的考验，同样很失败。神武不敌，神武不敌呀。除了口号，制服对于一个帮派来说也非常重要，它不仅能够诱惑世人，更重要的作用是增加凝聚力，把分散的人统一成集体，统一指挥，统一行动。电影《如来神掌》中的火云邪神在收龙剑飞为徒时就传给他一套制服，看多么拉风啊。破坏之王中的中国古拳法门派也免不了这一程序。你以后穿着这套制服行走江湖，武林众人都要给你三分面子。外表功夫做足后，最重要的就是管理模式了。有的门派走精英道路，比如七剑的天山派，连师傅带徒弟一共就四五个人，虽然都是高手，也都贼有个性，不过一旦打群架就不行了，还得先往组织里发展人，而且容易搞分裂。还有的门派就比较亲民，比如斧头帮，讲究服装造型武器的统一，等级分明，消灭员工的个性。换个话说，也就是实行举国体制，其优点是组织化一，关键时刻能形成拳头，缺点是对员工过于压制，不利于形成高级人才，所以打架基本上靠人海战术，欺负点老百姓还行，一旦碰上高手就抓瞎，最后只好外聘人才来应对危局。杀手排行榜第一位，物超所值，贵点也值得。所以最重要的事儿，葛大爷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21世纪什么最贵？人才。所以各个门派都把寻找有天赋的接班人作为第一要务。看来他不是。而且要人才，首先就要有钱，光谈理想画大饼可不行。啊，这不就做成第一笔生意了？离上市集资已经跨进了一大步了。所以门派的创收能力非常重要。一般来说，门派有三种，一种是个体户，靠收俩学费或者参加比赛挣点辛苦钱，脱力抛活，就像师弟出马里的师傅，赛事输了后去茶楼都要受人白眼。还有一种是资本家办的，就像马云投资恒大足球，不为赚钱，只为打文化品牌，那就财大气粗了。不过要成为最好的门派，关键就在宋江同学经常挂到嘴边的两个字，招安。他不跟我一样归顺朝廷，像四大名捕中的六扇门，在朝廷里有了编制，成了国企，按月拿饷，虽然不能像领导那样天天的大保健，至少三天两头吃顿火锅是没问题了。来我们这里喝酒不用花钱的。不用钱？对啊。不过千万别以为当了公务员就一辈子不愁了，遇上这种事情你哭都没地方哭去。六扇门取消了四大名捕的编制。江湖传闻，门派一般分为正邪两派，这其实是金庸先生对政治局势的比喻，所以正邪并不两立，邪派中有英雄大侠，正派里也有卑鄙小人。当然正派听起来比较拉风，不过其中免不了也有丢人现眼的。
所以门派就像政治，千万不要非黑即白，而是要实事求是，具体情况具体分析。当然了，以上讲的多是艺术创造出来的门派，现实中的中国武术之所以门派武功众多，更多的是因为古代信息传播的不发达。在下凤阳山魁星武手卢金雄，再加上武侠小说的夸张，更是真假难辨。而在近代以来，武术界的有识之士从王香斋到李小龙，很多武术家都主张破除门派之争，让武术摆脱自我限制，这些都是非常有远见的。好了，现在你已经对江湖门派有了一个基本的认识，那么选一个门派开始修炼吧。每个武林门派名义上都有自己的独门秘籍，比如独孤九剑呐、乾坤大挪移呀、打狗棒法呀、大力金刚腿呀、狼青切衣剑呀，你要学哪一种呢？请看《中国功夫史》第三集秘籍篇。